最近小区丢了好多猫，我怀疑是有偷猫贼啊。偷猫？小黑走吧，小黑走吧，走吧，小黑，你们在哪里？小黑，小白，到底跑哪儿去了？这么冷怎么不回家，在外面乱跑？小白，小黑，小白不见了。我是不是应该把我是猫的真相告诉他？佩妍，你在看什么？我们要赶紧去找小黑、小白啊！秦雪，其实……喂，你们在找什么呀？阿宇哥，怎么办？我好像把猫弄丢了。你们不要着急啊，家里找过了吗？是不是躲着睡觉了？为什么这个人身上有猫的味道？而且不止一只。风景会自豪是否还值得，结束后世界是灰色，结果后又如何抉择，回忆在交叠，忘记人更远，却初衷怎能去面对。